有一位游客问了肯慈大师说，我们怎么样才能得到真正的幸福？肯慈大师说，实际上生活是极不愉快的玩笑，不过要使它美好也并不难。对于一个世俗的人来说，就算中了头彩赢了500万，当个公司的老板，组成一个家庭，对他们来讲，他们还是不满足，因为这些不笨都会离去和无常，时间一长就会消失。我们只有不断地珍惜不笨，才能真正地拥有幸福。这时游客不解地问肯山大师说，师父，不断地珍惜缘分吗？对，不断地珍惜你现在拥有的，你才能不断地感到幸福。那就需要善于满足现状，遇到烦恼要经常想到，啊，事情原本可能比现在更糟糕。要是火柴在你的衣服当中点着起来了，那你也不要难过，你要觉得庆幸，感谢菩萨，多亏烧的是衣服而不是我的房子。如果你有穷亲戚上别墅来找你，请你不要脸色难看，而且要喜洋洋地接待他，因为你心里要感谢，幸亏来的不是讨债的。要是你的手指头被扎了一根刺，那你也要庆幸菩萨保佑，多亏了这根刺没有扎在了你的眼睛里。你该感谢这辈子你不是拉长途板车的马，不是受苦受难的牛，不是变了一个猪和驴。我没有这辈子投狗，我不是残废。你要学会高兴，因为眼下你没有坐在被告席上，也没有警察在你的面前，更没有被投进监狱。如果你不是住在十分遥远的郊外，那你一想到命运总算没有把我送到这些荒凉的地方，难道你不会感觉有一些幸福吗？如果你有一颗牙齿痛起来，那你就应该想到我还是幸运的。如果我满口牙都痛起来，那就要我的命了。要是你还能行走、看书、听经，那你就要感恩。想想我们多少聋哑人和盲人，他们不能走路的残疾病人，每天我们感恩还来不及呢，哪来的烦恼和痛苦啊？烦恼起源于贪心，痛苦来源于不知足啊。凡事都要用好的地方去想，尽快地接受你无力改变的事实，你的生活就会欢快娱乐。希望我们每一位佛友，每一个众生，活一天同样非常的烦恼和悲苦，还不如每一天高高兴兴地去消除烦恼，迎接明天的未来美好啊。